our hearts beat to the city streets. We begin to feel the fire. We rise like tall buildings as the chemicals they take us higher. The night's young, and it's just begun as she puts her hand in mine.欢迎收看非凡乐器的操作教学影片，这一集要来讲解 Yamaha P145 的操作使用教学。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还请帮我们按赞订阅起来。 Yamaha P145 为 P 系列的入门级型号，非常适合初学者。全黑的机身，标准 88GHC 渐进式琴键，特制的谱架，64最大发声数，10种音色，4种残响类型，可以双人演奏。左右各一颗7瓦喇叭，132.6公分长，74.4公分高，31.8公分深，11.1公斤。正面的界面只有开关、音量以及多功能按键，多功能的按键可以搭配琴键上方的提示来做使用。背后面板有电源孔、声音输出孔、单踏板孔、三踏板孔以及电脑连接 USB 孔。这个三踏板孔必须加购 Yamaha 的 LP5A 踏板配件才可以使用。在正面的键盘上，我们可以看到使用功能的提示。在 Yamaha 的键盘命名设定中，最低的音都叫做 C0，所以后面就是 D010F0CED1， 以此类推，左边的就是 F1B1。 左侧有10种音色设定，按下两个按键也可以开启重叠音模式。右边有节拍器的使用， C4 节拍器开关，开启之后就会有预设速度120，如果要改变速度就需要输入三位数的数字来改变速度。要回到预设速度也可以按 B4 default。C5 这边是加减拍号，D5是调整节拍器音量，最右边的是 Sound Boost 声音增强开关，可以提高音量并且增强整体的声音呈现。这是我们可以看到的最常用的提示，接来跟各位说其他的还有哪些功能，它们又被藏在了哪里。我们先从最低音开始，在最左边的 F1 是侦测节拍器的速度，自动关机开关，10首音色示范乐曲，10首预设乐曲，力度灵敏调整，这调整有重、中、轻、固定4种模式，预设适中。双人模式开关，按下去之后左右段就会变成各一台琴。4的残响类型与关闭，残响深度调整，移调功能可设定-6到+6的范围。重叠音色平衡调整，可以调整1号音色或者2号音色谁的声音多与少。八度音调整，可以调整重叠音色的八度与双人模式的八度。双人模式中的右手范围是音色1，左手是音色2。音频回送开关是使用 USB 连接电脑时传输声音使用的。调音有加减0.2与直接选择440跟442。MIDI 传输声道设定，操作确认声开关，以上这些。如果你不小心乱调导致自己用不回来，那可以使用恢复初始化设定，按住最高音的同时开机，开完机后就是初始化设定了。今天的教学就到这边，那我们下次见。